越来越把一场比赛呢给它做成一个类似像秀这样的一种形式，嗯，这样的话呢可以让在，因为毕竟比赛的过程当中它有间歇，嗯，那它不是一个连贯性的，像这个场外的两分钟，嗯，是吧，然后包括场与场之间的这样的一个间歇啊，嗯，所以呢这些这个时候呢都是为了调动这个观众的这个情绪，包括一直希望他能够很饱满的一种精神在看比赛，给他更多的一种视觉的一种这个享受，好的体验，对，好的用户体验，所以说大家都想了很多的办法。是这一次的大运会来到了成都，也是很好去这种推广文化的一个机会，非常非常，像我们在大运会，无论是颁奖的奖品啊，还是我们的一些周边的设计，都有很多的四川的文化的特色，熊猫啊，对，一些川剧啊，是的，也很有符号性的象征。各位观众朋友们下午好，您现在收看的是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带来的成都第31届世界大学生夏季运动会乒乓球项目的比赛直播，我是主持人周冠达。今天来到了决赛的阶段，单打的决赛，我们也非常开心地邀请到了奥运冠军邓亚萍来到演播室和我们共同欣赏单打的精彩过程，欢迎邓老师。大家好，很高兴陪伴大家来看我们的男单决赛。嗯，刚刚在女单的决赛当中打满了7局啊，嗯，是的，来到男单又是国乒的一场内战啊，中国代表队的内战，相信这一场对决同样精彩。这个有时候内战反而更难打，嗯，因为我们看女单的决赛的时候，两个人虽然在团体赛当中有过交手，但第一局还是不可避免的进入到了一些互相试探的环节当中。是，那来到中国代表队的内战，两个人又同时是队友啊，嗯，日常生活啊训练都在一起，对，所以可能直接会跳开试探的环节啊。是的，是的。女士们、先生们，为了您的安全和更好的观赛体验，中国工商银行再次提醒您注意以下观赛礼仪，请您持票入场，对号入座，比赛过程中请您尽量保持赛场安静，并且关闭您的手机或者将手机调整至静音状态。在上午进行的男单半决赛当中，徐迎宾14-1的比分战胜了队友薛飞，晋级到决赛当中。那另外一场半决赛，中国代表队的周凯4-0战胜了中国台北代表队的杨佳恩，进入到了决赛当中。从半决赛的情况来看，两名选手的状态都非常的火热。
两个人也同样都是右手横握球拍，两面反脚弧圈结合快攻的打法。这是现在的主流打法。没错。嗯。黄金剑，黄指导。没错。嗯。可以这个时间安安心心的看比赛了因为我们代表队的队员内战的时候啊是没有场外指导的。黄指导曾经做过河南省女队的主教练、嗯、那我当时是在当运动员的时候呢也是在河南队，他是这个我的教练。嗯嗯，后来去到了上海华东理工大学。没错、嗯、包括这一次很多的球迷朋友也会稍微啊觉得坐镇场外的两名教练会有一些陌生、啊、可能在平时的一些赛场外呢比较少看见两位教练。是的，藏云英指导和黄金剑指导。对对 对, 对，藏指导也是一样。嗯，这个也是华东理工大学的这个乒乓球的这个教练，而可以说是华东理工大学这个乒乓球队是一手打造出来的。没错、嗯、很多年啊。之前有一种说法是华东理工大学的这个女队的水平不亚于国家二队、嗯、其实有当时有这样的一种说法是的是的，水平一直很高，抓得也很紧。嗯，好，来看双方的第一局啊。男孩子球一打起来他就快、嗯、啊，而且确实是队友嘛，球比较熟。所以像现在的这些大学队，包括像北大、像上海交大，嗯，啊，都可以说都非常强。还有包括政法大学，是。两个人开局后还是围绕着反手位在展开一定的争夺和较量。连续的控短，哦，漂亮！这个球晃的拧的，对，漂亮，角度非常的大，晃着拧的。换了一颗新球，对，刚才那球可能有点问题。没错。嗯，漂亮，这球反拉直线。因为熟悉，所以对对方的一些来球可能预判会更加准确一些。 是的。这个球就是算死了，他开了个长球直接侧身反拉。现在开局后两个人在节奏上把控的还是比较好的，没有说太着急，但随着比赛的不断推进，这个节奏会越来越快。又打坏一个球这球呢都是在上场之前都挑好的球。嗯嗯，擦网，
朱凯的角度打得还挺好，对，两个角度打得还是蛮开的。而且在现在目前拿到这几分啊，自己的右半台、中远台位置都卡得很准。嗯。稳定度上也要做得更好一些，帮助周凯拉开了比分，来到了2-7，五分的分差。对，互相中箭反手，看相斥了，有点训练的感觉。其实刚刚两个人在落点上一直在微调，对，在找，也都没有太急于的去加质量。转正手，好球。这球薛斌打的还蛮有耐心的，是，漂亮。已经在落后的情况下连续追赶了四分。这球漂亮，变得非常果断，对，很坚决。7-7。现在两个人还是以反手为突破口，是的，谁能够先在反手的相持当中占据主动，对，无论是转正手也好，侧身的一些反拉也好，都会更有优势。哇，好球，一个意外的情况，不过反应非常的快啊，周凯。双方的发球落点也是围绕着左半台这条斜线，是的，踢得很转，很顶。这样的话，周凯拿到了第一局的局点。果断的加质量得分。11-7，这样的话周凯拿到了第一局比赛的胜利。感觉两个人在第一局打得稍微很淡定。哎，对，大家可能因为就是太熟悉了，熟悉了以后呢，这个上来以后呢，大家还是因为毕竟是决赛嘛，对吧？而且决赛的第一局，所以呢打的呢还稍稍呢有一些这个试探性的东西啊，这个完全还没有完全释放，对，还没有完全打开，我是觉得，但是呢，就是在这个周凯领先的这几分的时候呢，这个薛迎宾啊，我觉得这几个球打的是不错的，战术啊、意图啊都很明确，线路也打得很清晰，但是呢，最后呢，这四个呢打到7-7了以后呢，这个周凯呢还是很坚定，整体感觉呢，周凯好像觉得。从他心态，我只是观察，感觉他心态，我觉得好像更定一些，我能赢，就是这种感觉，就是更相信自己一点啊，更定，
包括一些反手的主动加质量和去对转侧身的时候，对他的这个、啊、对他的攻防转换，他好像觉得我把这把控力更强一些啊。所以这个时候需要这个薛英斌，我认为可能需要再攻得更猛一点，对，有一些、嗯、突破他一些变化、啊、质量的变化、落点的变化，打破他的这种控制的节奏，没错。嗯，来看第二局，好的，哇，好球啊！再拉回反手，变、哦、正手，哇，漂亮！全台的正手相持对抗、嗯，然后再掰回反手，嗯，这么精彩的球，两个人打得有点彬彬有礼。大学生嘛，嗯，主打一个讲文明。对、啊、这一点，我觉得做得非常好。其实形成相持后，周凯一直围绕着徐迎宾的中线位置，对的，对的，卡得比较卡得死。对，你说让他转正手吧，又怕来不及，对，然后站不住反手位还，还整个的节奏啊，他是被牵制的。嗯嗯。还是在周凯这边，对，徐迎宾现在要有一些质量上的威胁，对，他要突破他，嗯，现在是跟他的节奏在走，嗯，开局还是周凯的强势发挥，连得了三分、嗯、这个时候其实比较害怕出现这种情况，就是可能想加质量，但是有容易失控。嗯，是的，加的太多。哇，不好，这球接的太高了。嗯、就很定，心很定啊！你看这种这个球其实是没有难度，但是你看他拉的更轻松。第二局的开局后，徐迎宾前三分稍微没有咬住之后，感觉连续丢分有些过快，也是出现了自己的很多无谓失误的情况、嗯全面压制，有点乱了，这会儿还是要有耐心的。对，还是要有耐心，咬住我得，因为这局咬不住你，后边球就更难打了。嗯。正手位的落点啊，被周凯盯得非常紧。嗯。而且呢，在这种比分的领先优势下，周凯的心是越来越定了。出手保证一定质量的同时，也没有出现任何无谓失误的情况。很稳。对，这个在决赛的时候就是、哦、着急了，很考验人心态啊。着急了。11-2，这样的话，周凯再胜一局，拿到了大比分2-0的领先。看一下节奏，然后再拉回来打相持。是的，但相持相对来讲它是稍微亏一点，但是没关系，可以打动它。嗯，哎，对了，哎，这是对的。第三局的开局非常关键了，这是对的。嗯，多打一点发抢，嗯，打一点搏杀球可以，嗯，把这个节奏冲一冲。好的，哎，这个变化好，
开局后的两分发球也是把握住了啊。嗯。哎，你看这两个节奏一冲一下，嗯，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不用怕啊，在这个展示困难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多想一些办法。是，嗯。好的，这4-0了，所以也其实也很快，有的时候啊，嗯，有时候战术打通了吧，他也很快；有时候战术打得不顺的吧，他也会很快，输的也会很快。是，嗯。所以非常考验一个运动员的应变的能力。哎，漂亮，漂亮！这一分在形成了对拉的局面后，把周凯啊也是压到了远台的位置上。徐英金做的比较好的一点是没有退台，对啊，守住了中近台的位置，主动变线。能相持，哎，这个球变得漂亮，嗯，周凯。我倒是觉得现在周凯啊，在第三局这种可能比分小小比分不利的情况下，没有必要太多的去侧身转正手，嗯，还是在相持的反手段当中呢，通过变线来寻求一些机会。削了一板，冲直线，对了。嗯，退台以后坚决打死反手，是，嗯，因为正手的这个反击的能力啊，还是要比反手强得多。对，而且范围也大啊。对，所以只要是退台啊，就是直接下反手。再次进入到反手相持当中。那还是这个周凯的相持实力更厚一点哈。嗯，其实这个时候徐迎宾在形成反手相持的时候，自己心态要定一些，已经拿到了小分的领先，可以和对手去拼一拼相持的这种反手啊。徐迎宾积极的加质量，7-2。擦网，3-7。这个时候切记要减少误位失误。随意丢分的代价就是容易把获得的这种优势局面很轻易的就打没了。是。哦，好的。很坚定啊。果断地移动到了右半台的台内位置，去加质量拧拉直线。那南线选手在比赛当中，为什么这种球的精彩程度会越来越高？我觉得一部分原因啊，也要归功于这接把球的拧拉。那拧拉，那两个人现在也是进入到了接发球全程拧拉的局面当中。是的，是的。以前是控短为主，对，然后这种台内上手为辅，现在是调转了过来。对，台内上手为主，然后偶尔会有一些控短劈上。是。哦，漂亮，哇，好球，哇，这个球看住了，精彩。这两个球，这个周凯也胆子很大，开着长球就测啊，嗯，开了一个长球就测，这个球没想到看住了啊，直线很漂亮，两个人都打得好。哎呀，可惜了，这个球撕到一个大角就出机会了。对，嗯，目前周凯的状态这么火热稳定，徐迎宾就一定要做好多板数相持的准备，多准备几板。9-7。
哇，这球防的，而且是一个对白边啊，对，这球冲的还是，这质量这么高哈、啊嗯，挺死的，嗯，而且是冲到了追身位，你看都是下意识，这就是平常的功夫，没错，嗯，这俩球打的有点难受了。这个刚才那个大脚没撕到，你要撕到了，你看就是10-7了，对，是吧？这加上再冲一这球，让人防过去，这一下9-8，你说这俩球？而且刚刚其实，在9-7这一分的处理上没有问题，对，正常来说就是可能一板过了，对，对，所以还是要多做准备，嗯，多准备几下。有时候呢，不一定一下能拉得死对手的时候，一定要多准备几下。对。这局很关键啊、哦。没错。嗯。对于双方来说，都是至关重要的一局。嗯，是你能把这个优势扩大的进一步啊，进一步扩大优势，还是说呢，我能找到一个反攻的契机？对，对，这对于薛英斌来讲更重要一点。嗯，前面领先，然后这一局要拿下来啊，1-2。嗯，如果这局如果丢了0-3，这下就很难打了。嗯，所以还是要坚决。现在还手握着一个发球权的机会，对，所以这个球很关键。9-8。哇！继续冲中路，没错，还是冲中路。那这一分打得很坚决、啊、哎，这球很重啊，这板球冲得很重，上一板球啊冲得没那么重。 嗯， 嗯，8-10，还是有机会的。哇、嗯、真坚定啊，这个球还是非常的坚决，盯住了一个半出台，嗯，半出台球，而且直接是冲了一半半冲的，难度非常的大，嗯，是的。来看一下回放的情况，其实他是第二反应，是第一反应他想去摆去控，一看出台了，一看滑出台了，直接就冲了，很坚决。没错，11-8，这样的话，徐迎宾也是成功的扳回了一局啊。那双方的大比分目前来到了2-1。这局开局薛英斌就打得很好，那这个就是用自己的发卡去占据主动，然后打得呢更积极主动一些，然后打乱他的节奏，这个是完全是对的。但反过头来呢，周凯呢，因为这个对方是现在是这样来搏你了，那么你还再这么4-8的就不行了，嗯，所以自己也应该相应的在采取一些新的一些技战术的打法的变化，这个东西有时候呢，你赢球的时候呢，有效战术是我们要坚持，但有的时候呢，因为对手也会变化，那这个变化的过程当中，你也要随应的再去调整一些，是啊。看看第四局周凯也要不要去采取一些更激进的打法。嗯，也叫起来了，对，而且明显这一板上手的质量要比之前更高了。漂亮，哇哇，漂亮漂亮，好球啊！两个人都是在自己的大范围的一个全台的移动、啊、跑动当中，还是能够打出高质量的球，说明两个人的这个基本功很扎实，而且状态现在也是慢慢全面开启了。嗯，漂亮漂亮，
从上一局开始进入到相对要去退台的大陆球处理上呢，许迎宾的站位要相对更靠前一些。哎，是的，是的。所以在这种强强对抗当中，能够有机会更多的去占据主动。那你看，更主动一点啊！从刚才那局开始啊，自己知道要往前压，嗯，打得更凶一点。这个看起来这个战术是对的。反过头来，周凯现在要采取一些更加积极的打法，对，不能再这么四平八稳的。哦，漂亮！哇，哦、哎呀，好球！周凯这个正正手背超大范围兜着一板，真的不容易啊。不过我们说徐迎宾还是很坚定的啊，守在中进台啊，不退台，坚定的在前面。骑在台子上，我去护你，或者我去反拉你，非常精彩。所以对于周凯来说，如果现在质量上突破的不是很有效的话，可以有一些节奏的变化。嗯，是。通过一些加转配合落点、啊，包括一些快慢的这种变化。是。4-2，形同相持。嗯，嚯，在训练。有时候这训练的时候都不一定能保持这么高的质量啊。刚刚上一局的追分啊，也是让徐迎宾这种信心回来了。嗯。所以出手的质量上现在是很高的。好的，周凯还是要加强他的这个拧拉，接发球的拧拉，然后直接调动对手占据主动。嗯，这个战术是对的。嗯，漂亮！哦呦，晃着拉的。一个直线，对，双方都有意图在盯对方的正正守卫。嗯、哦，连续两个正手，是。现在这个薛云斌打得更积极主动一点，嗯，也更敢变。正守卫都成了双方主要去保护和去盯的点。嗯。哦，有一个，有一个。真坚定哈！啊，要看住啊，周凯要看自己的正守卫要。而且来看一下回放，徐迎宾这个手腕这个小动作，会把这个角度拧得非常的大，很大，往外撇的。对，嗯，很大。一旦正手。周凯稍微没有回出质量的话，立刻补直线。哇哇哇！这球真敢测呀！好球！其实这球并不占先啊，对，嗯，不占先敢测，还是自己啊是在一种拼的搏的那种感觉啊。哇！看住了，全部看住了，全程不减力啊！嗯，看住了，这会儿打开了。嗯，第四局当中呢，徐迎宾也是拿到了局点，发球的直接得分，嗯、漂亮，11-4，徐迎宾再扳一局，两个人也是在我们意料当中的进入到了平局的局面当中，2-2。女士们、先生们，男子单打比赛及颁奖仪式结束之后，会有工商银行礼品大放送。现场的各位观众朋友们，让我们敬请期待。这局这个薛迎宾彻底释放了，嗯，打得非常的积极主动。
而且呢从心态上来看的话呢他是在拼对手，是很明显的在质量的输出上是压制住了周凯。 对，而且不退台，他的站位比周凯要更近一点，所以他的速度还有他的变化都要比他好。这场球呢，这个其实就是拼的，就是变化。所以两个人首先是比较熟悉，对，同时呢又是这样的两个右手的打法，是，所以呢相对来说线路会对彼此相对固定一些，对，谁能够像您说的先变出来，是的，变得更丰富啊，变得更出人意料，谁就能够占据主动。其实周凯在刚刚第四局当中也是有很多线路的变化，是的，不过像您说被徐迎宾这种拼的状态给都算住或者顶住了，对，但是不代表他变是错的，还是要坚定的去变。好，这下2-2。主动进攻了，球对拉，哇，转反手，哎，漂亮，可惜了，可惜了，漂亮！这球，周凯这球非常的主动啊，是敢侧身，给完了以后就侧身。这一板角度太大了，还卷，哇！而且这一板是不是拉了一个穿越过来？对，开局非常关键。是的，漂亮，这球漂亮。其实许迎宾在这个球接发球接得好，发完球后是准备要上手了，这个球摆的刚刚出台，它只能是，而且它是掉的，它是掉下去的球，它只能是放慢拉，这个就是全台反拉你的这时候，而且又反拉一个斜线，这一局这个周凯也拼了，是有变化，从正手突破，周凯又站住了，又站住了，这时候很考验孙迎宾，一定要有耐心呐。落点太死了，这个斜线太多了，正手出斜线太多了。而且出完正手以后不准备连续啊，以为弄死了呢，没了。第二板角度比较大，但是周凯每一板去够他的时候都在加质量。对，但就是他的连续没有。这个时候薛云斌要有耐心呐，要有点耐心呐。后来反手发球，看到机会就果断侧身，进入到全台正手的进攻范围当中。反手发球不好，没有什么质量。
8-3。哇，连续两板爆拧。哇，质量太高了。徐永斌在发球上还是会有一些围绕到周凯正手短的变化，但是周凯好像是还是以这种对方的反手为主。哦，哇，漂亮的一板防守转攻。嗯，这板压直线很关键，对，创造了机会，还是选择反手发球。看来周凯是不是要叫暂停了？两个直线。刚刚的连续两个爆拧得分，还是拧出了徐永斌的一些气势，而且有一些影响到了周凯的状态。嗯，在还领先两分的情况下请求了暂停的机会。很精彩。这会儿大家的水平都发挥出来了。是，暂停回来过后呢，是周凯的发球轮次。这两分很重要了。8-6。哇，漂亮！ 哇，强强对抗。是。嗯，谁都不手软。选择了一个长球开启之后，直接是进入到相持的局面当中。这个球其实侧身转正手啊，但我觉得如果周凯可以选择的话，可以把角度拉得更大，这个直线再直一些，可能效果会更好。8-7。哎，擦网，意外，运气，这球太重要了。这分儿。所以像这种时候啊，千万不能影响自己的情绪。我们一定要保持平稳的一个心态。还是反手发球。反手发球不好，他这个球啊，他发完球以后他的衔接并不占优。他前面呢变两下呢，我觉得就可以了。对。还是要发挥自己的主要发球套路里来。啊，你看俩擦网。这真是天时地利人和，有的时候啊，真的是不太好说。确实是。特别关键要进的时候，有时候一个擦网啊还真的是比较毁心。哎呀，有时候挺难受的。是。如果说不被影响还好。有时候呢他就会被影响，一影响以后他就连续输。对，包括像有的时候像教练啊，或者可能有的球迷会说，哎，调整调整啊，别受影响。这说着简单，哎，对对，但做到非常非常的难。是的，因为正是较劲的时候。对。这个时候每一分都这个很重要。有时候呢就是有的人呢他不在乎说这个他的这个心态比较平，有的呢他就很计较，
哎，这为什么擦网啊？他就起急了，他可能会甚至打过两三个球之后还会去想到刚刚擦网那一分，嗯，所以这就特别考验一个运动员啊，就是你的忍耐力，嗯，啊，你的忍耐力。有的时候我们会常说某某运动员他的打球很有韧劲儿，哎，其实这个也是韧劲儿的一个体现。是的，是的，是的。可能我遇到一些，这种小的阶段性的挫折，他你折不弯我。没错，或者根本就不在意。啊，哎，是。好，来看双方的第六局。开局很重要。孙颖斌一定不能起急，嗯，心态要稳。周凯在第五局开始就加强了非常主动的拧完之后侧身的这样的安排，嗯，所以能够感受到，其实针对这样的情况，孙颖斌应该在落点上抠得更细一些。第六局的开局对于许迎宾来说一定要把握住，勾手，哎，对了，还是打回自己的最擅长的套路里来。有时候我们想球变啊，比如发球，但这个球变呢变两下差不多就行了，嗯，哎，因为那个毕竟不是你的主要的发球套路。哦，注意正手，两个人今天在比赛过程当中有很多战术还是比较相似的，嗯，是的，反手相持，主动转正手去加质量，或者说快速的变直线。哇哇，好球，这球扛住了！哎呀，周凯这球打得精彩。这一板反手是有点带着弹击的感觉过去，所以出了很多的旋转，快啊！嗯，加了很多质量这一板球。那这板球，哦，这还下边，对，这一板，这板非常不容易，敲过去的有点，嗯，非常不容易，因为已经非常被动了。是，精彩。漂亮，哇，漂亮，这直线拉的盯住了对方在正正手位的空当啊！这个球其实拉直线难度是很大的，嗯，然后又从正手移动到反手侧身位继续拉，这说明他还有一定的步伐的保障，嗯，同时还要在出手的瞬间去决定，啊，去拉一板直线。对，三比三，对个人要求很高。漂亮变的，整体的速度啊，薛英斌比周凯要快，嗯，啊，站台呢也站得更近一点，啊，所以呢，他要发挥他这个特长。四比三，又一个，又一个，连续拉住反手。对，拉住反手向前顶，哇，哦，这球，这个球啊，我跟你说，哎，真的是在我们这个视角可能不太能够明确的感受到这个球的弧线，哎，看看一会儿是否有这种回放，这个，确实是周凯的反手啊相当实力啊，这个球反拉回去 啊然后正手我们看弧线，那 转了嘛，哇，嗯，拉了个夹转，第二板球拉了个夹转，嗯，很长，拉了个夹转顶的球，很有经验啊，退台了以后反手反拉回来以后没有着急冲，对，反而呢就是拉了一个很长很夹的夹转的这个长球造弧线啊，让他继续顶，他还准备再下一板球再去赢啊，嗯，很有耐心这个球打的。今天两个人在防守反攻当中都做得很好，是四比四，发球的变化直接选择了这种角度很开的底线长球。
就是上台了，应该代保有一些应该是。这胆子真大呀！摆完了以后就侧身就直接反拉呀，胆子真大，豁出去了。5-5。嗯。我感觉在旋转的方面，周凯可能要更强一点、啊。是的，旋转和整个相持的能力，总体来讲还是周凯好一些。稳定度啊，旋转啊这些。但是这个薛迎宾呢，确确实实速度比他快。是。你看全趴到台子上，前面全部是快带，嗯，就是打速度，这是对的，这他要打出他自己的特点来。所以说两个人在线路的选择上也比较相似、啊、是掰开斜线之后再压直线、哎、只不过是周凯会用旋转对去制造威胁，更顶更拱，然后薛迎宾是通过速度、啊、嗯，这个阶段如果出现了直接的接发球失误的话，其实不是特别的好。嗯，他也想说接球质量高一点啊。嗯，因为周凯的这个肯定要抢他。转正手，哇，哇漂亮！周凯站住了。周凯还对自己的实力还是非常的自信啊。开长球我就给你干，嗯，而且显得耐心要更足。哎，是的。徐迎宾还是在发球段、啊、寻求了一些变化，刚刚去到了正手位，采用勾手发球。好的。反手的相持当中呢，有机会是穿到了周凯的中线位置。7-8，还是正手位。哇哇，这角度太开了，这个角度，而且明显能够感受到是已经接发球的瞬间已经想好这样的落点了，坚定的去穿出了正手位的这个外斜线，然后再压回反手的小三角。这个压力到了徐迎宾这边了，是。继续啊！哦，看住了！哇，这个直线看得漂亮，非常的精彩、啊。哇，这个球啊，胆子都很大呀！开了长球就直接拉直线啊！哎呀，质量也够高。哎呀，太熟了，这球路啊，还是大家彼此太熟了。哇！哇，真顶啊！两个人其实这几分我们看都是在围绕着对手的正手位寻求突破，最后加质量这一板或者要提速这一板都是从正手位锁定对方，是精彩今天比赛，双方的战术都非常明确、嗯、目前周凯也是拿到了男单的冠军点，第六局的5-10，还有机会想好两发球、嗯，嗯，对，徐迎宾这个时候可以稍微再放慢一下啊，哦、别着急。反手相持，哇，这个球，哈哈，祝贺！快速的出手也是直接顶到了徐迎宾的追身位，真顶啊！这球又长又顶，没错。
恭喜周凯获得了本届大运会乒乓球项目男子单打的冠军。祝贺两个选手啊，今天这场球是真的是非常高质量，精彩，非常精彩。今天许昕斌在开局，我觉得前半段不是很有优势的情况下，第一局7-11，第二局2-11这种不利的情况下，也是成功的发起了反击。我觉得许昕斌今天在，尤其从第三局开始，心态的调整也是能够让我们感受到他这种成熟的一面。嗯，整体呢，我是觉得一开始打的时候没把自己的特点打出来。这个跟着周凯的节奏在走啊，周凯的整体的球的呢厚实程度要比他好，是啊，包括这个后发制人啊，然后包括节奏的控制啊，都会更有经验一些。是。那么反过头来呢，这个薛英斌呢，一开始上来了以后呢，他跟着他的节奏打，其实呢这不是他擅长的，没错，他擅长的是快，是吧？凶，但反过头来呢，上来又没快又没凶，那你这个球就很难打了。但是呢我觉得还好在呢这个调整还是挺快的，没错，哎，及时的调整出来了，打出了自己的风格啊，打出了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水平，我觉得挺好的，这场球还是非常精彩的。而且两个人进入到了后两局当中，几乎每一分都是强强对抗，是非常高质量，应该祝贺我们这两个选手，没错，精彩的一场决赛。精彩。祝梦未来，工行同行。麦将管你清嗓子。
女士们、先生们，在颁奖仪式结束之后，将进行工商银行礼品大放送互动环节，让我们敬请期待。即将进行的就是成都第31届世界大学生夏季运动会乒乓球项目男子单打的颁奖仪式了。这几天在乒乓球项目的比赛过程当中，很多的球迷也说啊，这一次大运会的赛程对于参赛选手来说，尤其是我们中国代表队的选手来说啊，是特种兵式的赛程。随着男子单打的落幕啊，确实是也为本届大运会乒乓球项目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句号。是啊，七枚金牌全部包揽，圆满完成任务。没错。恭喜获得男单铜牌的两名选手薛飞以及中国台北代表队的杨佳安。通过这一次大运会的比赛，我们也能够感受到乒乓球项目的争夺还是非常激烈，水平是非常高的。是的，所以能够在单打比赛当中获得一枚奖牌啊，非常的不容易。还是这个强国强队，他在哪儿都一样，甭管什么比赛，是吧？是世界级的这种职业的，像奥运会啊、世界锦标赛啊、世界杯啊，包括像现在的这种大运会，是吧？是。其实大运会的话，相对来讲，可能更多都是学生，然后包括呢，他可能也更年轻一些，但是仍然体现了这个国家这个项目当中的这种统治的地位。强还是整体强，是，强还是整体，不管是哪一个层级的，一荣俱荣。
祝贺我们的这几名运动员啊，尤其是今天这场决赛给我们非常奉献了一场非常精彩的比赛。在恭喜周凯获得男单冠军的同时，要把掌声送给银牌的得主徐永斌、是的，两个人成功的会师到了男单的决赛当中。女士们、先生们，请起立，奏国际大铁联会歌。Ladies and gentlemen, and now please rise for the festive anthem.好的，再次恭喜我们获得奖牌的参赛选手们，现在进入到颁奖嘉宾与获奖的选手合影的环节。在结束了男单的争夺之后，我们真的是可以说让参赛选手们好好休息一下了。都很淡定啊，是。所以场上的激烈竞争和场下的这种状态可以形成一种我们很多球迷喜欢看到的反差萌啊。